早安、午安、晚安，我是大姐。记得订阅、按赞并开启小铃铛，分享给你所有的好朋友。你知道8月最佳冥币是哪些吗？你好，今天要跟你分享近期加密货币市场的一些精彩动态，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哪些冥币在这个8月表现亮眼。比特币最近的上涨带动了狗狗币和柴犬币的价格飙升，冥币市场也是一片火热。那么8月有哪些你值得关注的冥币呢？跟着我一起来探索吧。跟你总结一下今天你会学到什么。第一，加密货币市场最新动态，比特币、狗狗币和柴犬币的价格走势。第二，潜力冥币项目介绍 The Main Gas Paradox PayPay On Chain。 那如何在冥币市场中找到最佳投资机会？这资讯不仅能够帮助你了解市场趋势，还能提供实用的投资建议，错过就可惜了。而且我会分享一些自己的见解，让你在冥币投资中更有信心。首先，我们来看一下比特币最近的表现。比特币的价格最近飙升到$68,000，带动了其他冥币如狗狗币和柴犬币的价格上涨。狗狗币在过去1周内上涨了超过 17%， 柴犬币也涨了 7%。 这些涨幅背后的原因包括市场看涨情绪、德国政府和 McGas 减轻的抛售压力，以及市场对 McGas 比特币还款的消化。狗狗币的市场前景相当不错，目前价格徘徊在$0.138亿左右，并且活跃位置数量激增，交易量达到$83亿。只要价格保持在$0.13支撑位上，狗狗币有望继续看涨。接下来是潜力冥币项目 The Main Gas。The Main Gas 是一个结合奥运精神与冥币文化的 GameFi 专案，玩家可以选择5个标志性的冥币角色之一参与竞赛，赢取代币的倍增奖励。这款游戏的趣味性和高风险高回报的特性，使其成为 Dengen 社区的焦点。随着2024年巴黎奥运的临近，这款游戏有望吸引更多的市场关注。Paradox 是一个基于以太坊的边玩边赚币，灵感来自于90年代末的 Tamagotchi 掌上游戏，目前预售筹集了超过$580万，显示出强劲的市场需求。其供应量限制在94亿个代币，并提供质押选项，预计在未来价格将稳步上升。现在加入预售，可能是进入这个潜力项目的最佳时机。PayPay On Chain 是基于 Layer 2 技术的新兴冥币，解决了高交易成本的问题。预售已筹集了超过$450万，其高额质押奖励和低交易费用使其成为投资者的新宠。目前质押池回报率超过400%，这是你不想错过的投资机会。偷偷跟你分享，我看到狗狗币的未来潜力巨大，尤其是在形成倒头肩形态后，价格可能进一步上涨至$0.15至$0.17之间。同时 PayPay On Chain 的 Layer 2 技术创新将在未来的加密货币市场中占据一席之地，投资者需要密切关注这些动态，抓住潜在的投资机会。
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，现在是最好的时机，订阅、关注、留言并分享这段影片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任何重要的市场动态和投资建议。记得把广告看完，也是对我最大的支持，这样就不会错过任何重要的市场动态。那我们下次见，祝你心情愉快，投资大赚特赚。